大家好，种子百合颠覆了我的想象，百合太好种了，你看我的百合长得多好，春天它早早就发芽了，而且生长非常的迅速，家里没有地的花盆种就很好，百巷的院子也特别适合种百合，我这些百合就是种在北巷院子的花盆里。经常听有人抱怨说北巷的院子阳光少，种不好，那就种百合吧。百合的英文是 lily， 是多年生草本球根植物。百合不光是好种，关键它营养价值还特别高，而且百合有很好的美容养颜的作用，因为它所含的维生素能够促进机体新陈代谢，帮助皮肤细胞推陈出新。百合含有多种生物碱，对白血病有预防作用，可以增加血细胞对在放疗和化疗过程中细胞的减少有一定的疗效。它能够提高机体免疫功能，对多种癌症都有很好的辅助疗效。百合有清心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可以用来保养呼吸系统，治疗肺热型的咳嗽，既虚烦不安，失眠多梦的人吃了百合也很好。有些人的情绪不太稳定，通过吃这种具有寒性药物的百合，可以去除心中的烦躁。对于那些经常失眠多梦，而且情绪反复无常的人来说，百合是一个很有作用的药物。有一些人经常在吃东西的时候觉得口干舌燥，甚至有些人就根本不想吃食物，在精神状态上也经常的不好，这类人就可以吃百合来补中益气。并且百合还有通便的作用，吃百合还能解决便秘的问题。百合种植又特别简单，冬天它也不怕冻，能安全的在花盆里过冬，把百合球埋在花盆里就可以了。每年挖出百合来，把大的吃了，把小的及百合的土重新放回花盆中，第二年会给你惊喜，早早就发芽了。种百合真的太简单了，百合的花又那么漂亮好看，百合的花语是顺利心想事成，祝福和高贵，象征百年和好持久的爱。这么好的百合我们就种起来吧，欢迎订阅。